发动引擎轰隆隆，骑车之前。经典老歌给他 play 下去，五六年级生的回忆立刻涌现。当年的把妹神车名流一百，人人都在比谁的最下趴，不止外观涂装，连车灯也是重点。但没想到如今，它有名流两个字，你按刹车它就会亮。那像我自己就买的四组，问题是现在人间蒸发。超复古名流后灯是不少名流车友抢着要。去年十月底，一名无姓车友在社团中开放预定，以一个1500元贩售，说好年底会出货，不料加加减减出货应该是50位，那都没有拿到货，已经过了快半年。无姓车友今年1月先是说设计上需要调整，2月又传出人已经出国去越南，只要3、4月，甚至讯息已经不读不回。事实上，这款经典速克达神车名流一百最经典的地方，就是有3档自排变速的变速箱，而在换挡时会有跳档的感觉。当年要下趴，有人会装液晶仪表，还有这笔改装比造型，不少人还会比这挡泥板女神，像是王祖贤、周慧敏，甚至北韩领导人金正恩的妹妹金宇镇，也曾被列为挡泥板女神。第一个标配音响，汽车音响该给对，再来你还要有灯光效果。你这样子出去基本上没有人不看你。当然身上配备也是很重要，像是超经典的黑金刚手机 BB 扣，全配出门超级抢眼。有着老车魂的车友们舍得花钱改装，没想到半年多过去了，至今东西没拿到手，只盼卖家赶快出来面对。东森新闻联播陈宏哲瑞台北报道。